手工纱没了，真的没了！是谁？到底是谁玷污了你？此事千万不可泄密，否则……女儿没看清。我去庙里上香回来后，象征贞洁的手工纱消失了。爹娘大怒，追问是谁玷污了我。我想起那个男人的命令，咬死说没看清。那时我已在入宫选秀的名单上，而选秀前失贞是欺君重罪。而更让他们崩溃的是，选秀前3天是喜脉，开药。马太多了，不可！小姐自小体弱，气血两亏，轻易堕胎，恐怕危及性命。那可怎么办？过3天就要参选了呀！何况堕胎后身体必然亏发，届时进宫一旦被瞧出端倪，反而是此地无银300两。事到如今，只能照常参选。记住，千万不能让人知道你失贞怀孕的事。宋月，选秀那天你故意露怯露拙，只要皇上看不上你，等落选了，我们就说你伤心成疾，送你去乡下，到那时再想办法拿掉孩子。宋玉，大家俱荣，一损俱损，你姐姐千万不可说漏嘴，否则就是拉着整个陆家一起死。爹您放心，女儿明白轻重。姐姐，你怀孕了，不能喝酒。哎呀，我真笨，又说错话了。杯里分明是白水，他刚才也喝了，他明明知道这不是酒。姐姐，你不会怪我吧？你刚刚说什么？谁怀孕了？太后与先帝惨死宫变，新帝选妃全由这位眼里揉不得沙子的太皇太后主持。启禀太皇太后，臣女说的是我嫡姐陆颂月怀孕了。姐姐，你别怪我。太皇太后问了，你怀孕的事我实在不敢欺瞒。陆颂月，你身为皇上的秀女，当真怀孕了吗？启禀太皇太后，臣没有怀孕，是妹妹醉酒失言，请太皇太后莫要当真。我没有醉酒。姐姐，事已至此，你怎么还在太皇后面前撒谎？太皇太后，臣女句句属实。2个月前，我姐姐去紫宁寺上香回来，下身衣裳凌乱，四肢和脖冷全是暧昧淤痕。全家人追问，她却咬死说记不清那狂徒是谁。想必那是她两情相悦的情郎吧？臣女害怕，不能看着姐姐拿不贞之躯欺瞒君上。万一被选中，她岂不是要怀着奸夫的野种进宫弑君？荒唐！真是胆大包天，想把野种赖给皇上，这可是欺君大罪，她不想活了。启禀太皇太后，臣女是皇上的秀女，没有失贞，没有奸夫，更没有野种。还在撒谎？你若清白，就亮出手工诗给太皇太后过目，这才是清白女子的手工纱。陆颂月，自证清白。多亏娘昨晚用朱砂伪造了这颗痣。太皇太后，您别被他骗了，这是假的。不信拿皂角水来。来人！陆颂月，你疯了！你要拖着陆家一起死吗？一荣俱荣，笑话！只要把你推下去，陆家以后就得靠我平步青云。你胡说！知道我为什么不怕吗？皇上早看中我了，这2个月他私下送我信件珠宝，还赐我温补良药。陛下的心思我懂，他是要我养好身子，漂漂亮亮的来见他。求佛祖保佑父母安康，我此生安稳。放开我！这里是佛门禁地。蛇，好蛇！我杀了你！永稳，你是皇室的人。是朕对不住你，朕会负责。你是皇上？当日跪迎他回京，他是寒枪银甲的杀神。登基后，有人说他是明君，有人说他冷血，这跟眼前这个惭愧到不敢看我的男人根本对不上。但他的确是心地消沉。不好，快跟我走！既然是朕冒犯了，朕会亲自给你赔罪。臣女不敢，臣女知道
陛下也是遭人算计，他方才那副病态失控的模样，谁都也能看出是被下了烈药。朕会给你个交代，但在此之前，今日你与朕的事，切不可对任何人。臣女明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若旁人敢这么对我，早被我一簪子杀了。可他是皇帝，我不能白白吃亏。我叫陆颂月。陆颂月，朕会派人与你联系。2个月，半分消息都没有。皇上的补药果然管用。我叫沈颂宋月，他把宋月听成了宋玉。陆颂玉认定自己得了皇帝的青睐与内定，今日才想当众暗死我。只要证明你的手发疯杀是假的，那给你伪造手工杀的主母李氏也会跟着获罪。因为母女一出，陆家就是我与我娘的天敌了。等我再被封妃，我娘便会得风告我，而你只会背负荡妇污名下黄泉。放肆！陆颂月，你竟敢以不真之身参与皇室选秀！来人，把陆颂月拉下去杖杀！皇上驾到！参见皇上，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兄，这后宫妃妾都还没定呢，戏台子倒是先搭起来了，隔着老远都能听见这大戏的动静。他终究是来了，是来救我的吗？朕扶你起来。宋玉，朕先前派人送去府上的那些礼物，你可还喜欢？喜欢，臣女很喜欢。喜欢就好，朕特意给你挑的。皇帝与陆家这位，难道早已结识？皇祖母，月前朕遇险，是陆颂玉阴差阳错救了朕一命。哦，还有这等渊源。宋玉姑娘，当日是什么情形啊？跟本宫和大家伙都说说。是啊，是啊，皇兄当日遇险是在何处？贼人又是谁？陆二姑娘，快展开说说，是怎么美救英雄的？原来皇帝对她好，是因为有救命之恩。可这救命之恩是什么？当日情况凶险，臣女回去时还跌了一跤，撞伤了头，已经记不清了。幸好皇上没事。至于当日情况如何，我真的想不起来了。那么惊险的事儿，怎么可能一点都想不起来啊？我也很想跟诸位讲述当日情形，可我是真想不起来了。陆二居然还有救驾之功，看来他必然中选入宫了。只要踹了陆颂月这个嫡女，陆家必然会抬陆颂玉为嫡出，到时候陆颂玉就能名正言顺的借着救命之恩封后了。难怪这庶出的二姑娘敢在宫宴上揭发她嫡姐的过失，原来是早已找了天家倚仗。仔细着凉，身子要紧。那日他中了烈药，面色彩红，神志不清。我本以为他只是耳朵坏了，听错名字，原来他不仅聋，他还瞎，居然能认错救命恩人。皇祖母，宫宴受惊是孙儿之过。众卿免礼，都起吧。谢主隆恩。承诺算什么？我的煎熬又算什么？不能失态，我和孩子都不能出事。何事闹得宫宴不宁？皇上，是我发现有人意图欺瞒陛下，当众揭发了他。跟朕说说，你揭发了谁？是我姐姐陆颂月，她在选秀前与人私通，没了手工鹰，失了贞节，还敢进宫选秀，意图瞒天大喊，欺瞒陛下。秀女失贞，皇帝你看要如何处置？所有人都认定皇帝会立刻下令将我拖下去杖杀。手工氏消失未必就是因为失贞，许太医，你说呢？启禀陛下，手工纱一般在女子幼时就点在肌肤处，行过房事就会自行脱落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手工纱也会因其他缘故掉落。在宫中当值，必须洁身自好。这3位都是宫里的老人，手工纱却都已经消失，请3位挽起衣袖，给陛下与太皇后过目。奴婢在花木局当差，每日需在日头下培植花草，风吹日晒，手工纱变淡了。奴婢自6岁起在御膳房当差，烧火下烛时磨损了手腕，手工纱也被磨没了。小许为奴婢药方，病愈后手工纱也消失了。
听到了吗？所以你是什么原因？和子宁寺那日的生动鲜活不同，眼前的萧晨始终冷着一张脸，看不出喜怒，但我却听懂了他的弦外之音。他这是给我现编了3个理由，让我随便挑一个用吗？启禀陛下，正如徐女医所言，臣女自幼体弱，一直在服人参养心丸，想必是药性相克，手工砂才消失了。不错，人参却与朱砂等物相克。先帝不少妃嫔当年生产都是由许女保驾护航，谁也不敢质疑她的医术。既然许太医都这么说了，想必是误会一场。没有失真，自然也就没有罪。平身吧。他撒谎！他的手工砂分明是那日从庙里回来后忽然消失的。就算手工砂证明不了他失真，但他身怀有孕却赖不得。你说什么？皇上，我姐姐怀孕2个月了，她想怀着奸夫的重进您的后宫，她这是要欺瞒皇室，玷污皇室血脉。你怀孕了？朕今日来是给先帝先后和皇子们安魂的。今日朕与你的事，若非朕点头，千万不能声张。倒真像是孕吐，众人都以为他要下令处死我，谁也不曾察觉帝王看到我因孕吐而泛红的眼尾时，那一闪而过的心疼与歉屈。大家都看到了，她就是怀孕了。姐姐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怀着野种来天家炫秀！我没有失真，也没有怀野种，更不曾冒犯天家庄姐，还敢嘴硬！我刚刚坐你旁边，你一直在吃桌上的梅子，爱吃酸又孕吐，连徐女医都说了，你还想否认？是啊，这2个月来确实少见宋月妹妹出来走动。从前马球会她是最骁勇的，这几日倒是在闺房里藏着。难道真是在养胎？今日虽不是正式选秀，但也是宫宴。陆妹妹脸上却少失方歹，连衣服也是宽松的锦袍，倒真有几分韵味儿。不过就算衣着宽松，也能看出宋月妹妹腰身丰腴了不少啊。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奴婢不敢欺瞒皇上，我家小姐她的确身怀有孕，奴婢是小姐的贴身侍女，奴婢可以作证。小姐她已经整整2个月没来月食了。今日进宫前，小姐还特意让奴婢用生绢帮她死舒服，就为了掩饰那已经显怀的肚子。皇上圣明，奴婢实在是胆战心惊，不敢看小姐如此欺瞒陛下，求皇上饶奴婢一命啊！翠玉，小姐可别怪奴婢，你做下这等羞耻作事，奴婢只是不想被小姐牵连诛9族，这才告发你，求一个将功赎罪。好一个将功赎罪！翠玉是我从街上捡来的孤儿，在我身边养了7年的心腹丫头，却养出这副反咬主子的德行。陆宋玉得意地看着我，想必她已经成了翠玉的新主子。有没有怀孕，让许太医看看便知，何必扯这许多？若有孕，拖下去打死即可。皇祖母修佛，倒真修了一副慈悲心肠。哀家这是为了皇室血脉纯正，不贞之人怎配入皇室？许太医，去看她的脉。陆姑娘，请让我把脉，在证明我有没有怀孕前，是否应该让陆宋玉先证明真有所谓的奸夫呢？你别挣扎了，只要证明你怀孕，奸夫是谁，皇上自然会派人去查。没有奸夫何来失真？没有奸夫何来野种？你们污蔑我有孕，也不过是红口白牙，信口雌黄。我数日不出府门，是在家修身养性。至于我身边这个丫鬟，不过是个被主的白眼狼。这样的奴才，他说的主之言，你们也信？姐姐，你别诡辩了。难道要让陛下把爹娘都传召进宫，你才肯松口吗？说到诡辩，我倒觉着妹妹方才说自己失忆，忘记救驾一事才像诡辩吧。这几日我都在家中，我怎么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跌了一跤，还伤了脑子啊？究竟是你忘了救驾一事，还是救驾者根本另有其人啊？皇上，既然姐姐执迷不悟，那我今日只能不顾颜面，揭发与她私通的奸夫了。终于避开诊脉一事，如果坐实怀孕，我与腹中孩子只怕是9死1生。那唯一的生机，赌的还是萧晨这个狗皇上能不能想起我才是救他的那个人。来人，赐座。
谢皇上赐座。你做什么啊？皇上是赐宋月姑娘座。皇上，请姑娘落座。皇上，你为什么赐她座？朕见陆姑娘身体虚弱，赐她座，有何不可？多谢皇上。皇上，当日姐姐在紫宁寺与外男私会，珠胎暗结，这些都有人证。你跪下回话。皇上，你是要我跪下吗？怎么，你不能跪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可是皇上，你既要告发，在朕面前就只能跪见，否则不合礼法。凭什么他坐着，我要跪？朕让你跪下，这才听话。他以为皇帝这一笑是在哄他，于是又有了底气。陛下，当日陆颂月在紫宁寺私会外男，被庙里的僧人撞见，那僧人就在京中，只待皇上您召见。妹妹，原来你蓄谋已久，早就想在今日置我于死地。姐姐，你犯下滔天大罪，即为姐妹，我断不能看你连累陆家九族。我这么做，既是为了家族，也是为了对陛下尽忠。紫宁寺的僧人断不会说谎，既有人证，就带上来。阿弥陀佛。2个月前，贫僧确实撞见陆家小姐在寺中与一外男在禅房中。师傅可听见什么动静？红尘中人难逃狱，贫僧耳闻房中有密灭之音，长达数个时辰。师傅是出家人，真听到这种动静，为何不回避？出家人戒色戒欲，贫僧撞见此事，自然回避。既然回避了，你又怎么知道这声音长达数个时辰？师傅莫不是在外面偷听了全程吧？贫僧那时在外面洒扫，落叶扫不干净，贫僧不能离开，这才听了全程。姑且相信师傅所言是真。我再问你，只听声音，师傅凭什么断定是我？洒扫完毕，贫僧在后院也撞见姑娘与另一个男人从后院离开，你二人身上皆有沉香气息。空口无凭，我也可说我在紫宁寺上香时，撞见师傅你与我妹妹在树下私会，密谋今日陷害我。出家人不打诳语。这是事后贫僧在禅房内找到的玉佩，玉佩上雕的是一只腾云麒麟。这必然是男子佩戴，且只有皇室中人能配麒麟玉。难道与陆双月私会之人是皇室子弟？可皇室子弟没剩几个了，除了皇上本人，就是小宁王了。哀家记得2个月前正是先帝相后的安魂礼，皇帝与其他皇室宗亲都去了紫宁寺。贫僧虽只看见那男子的背影，却能认出他是个身材挺拔的年轻人，且穿着云纹素锦的外袍。贤王之乱已过了2年，但先帝先后去得惨烈。每半年一次的安魂礼形同祭礼，能在祭礼上穿云纹素锦的只有皇上和皇子。太后英明，与我姐姐私通的男人的确不是寻常人，而是皇室贵族。这个人便是玷污皇上秀女的人，便是小宁王。我？对，当日就是宁王殿下。那时贫僧并不知道这陆姑娘是即将参选的秀女。选秀的名单半年前就已经公布。宁王，你难不成是刻意想跟你皇兄抢女人吗？皇祖母，你怎能如此揣测孙儿？当日我确实在紫宁寺，那样的场合上，但凡我神志清醒，绝不会做出风月之事来，更不会觊觎皇兄的女人。皇兄，你相信臣弟，臣弟与陆姑娘是清白的。皇上明察，这一切都是莫须有之罪。幕后之人是想利用臣女挑拨陛下与宁王殿下的手足之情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还想狡辩。陛下，小宁王的事我不敢插嘴，但秀女勾引皇子该如何定罪？按律，陆颂月该赐白绫。有贤王这个前车之鉴，萧明今日敢跟皇帝抢女人，明日就敢如贤王一样起兵造反，为绝后患。皇上也赐萧明一个全尸吧。皇祖母，萧明是朕唯一在世的亲兄弟，若他也死了，朕在这世上就没有真正的至亲手足了。皇帝，这是你的命，天命不可违。来人，把这对奸夫淫妇拉下去赐死。朕未发话，谁敢动？皇帝，难不成你想忤逆祖母吗？孙儿不敢，只是皇祖母，有件事大家都弄错了。
当日在紫宁寺与陆颂月私会的人是朕。你说什么？陛下，他就这么不顾礼法的认了？当日朕遭人下药，性命危急时，是宋月姑娘挺身而出替朕解毒。朕那日失态莽撞，弄出不少动静，没想到被一个和尚全听了去。禅房里的沉香是朕常用的熏香，麒麟玉佩也是朕的随身玉佩之一，丢了多日，没想到这玉佩居然成了你们污蔑他人的工具。这怎么可能？怎么，皇祖母很意外吗？你也很意外吧？你今日口口声声要抓的人就是朕，你口口声声的野种是朕的皇子。陆颂月没有失真，没有怀野种，因为自始至终与他在一起的人都是朕本人。皇上，不是我，臣女不敢，臣女不敢。不敢什么？臣女不敢说皇上是奸夫。既没有奸夫，你大姐姐自然也就无罪。你认不认？认，我认。你身上不止这一桩罪吧？还有什么？冒认救驾之功的欺君重罪，还没认。原来皇上的救命之恩说的是我姐姐，臣女不知道，臣女不是有心冒认的，是皇上您这2月来一直赐臣女礼物，臣女这才误会陛下心意，冒认了这等功劳啊！而且就算是姐姐救陛下又如何呢？她不过是那日正好在禅房碰上陛下了，那日在房中的如果是我，那陛下的救命恩人就是我。姐姐只是运气好，她不过是献媚而已，算什么救驾大功？换了是我能做的比她更好。好吵啊！他在朕耳边吵了1天了。来人，割了他的舌头。陛下，留着他的手舌还有用。好，那就听你的。啊，原来陆府嫡女才是先帝看中的宠妃。皇帝，你疯了！你竟敢在寺庙，在先帝先后的安婚礼上犯下这等不忠不孝之举！当日若不是朕，先帝先后早被贤王扔去乱葬岗了。是朕带兵回京平反，是朕诛杀叛军还大齐安顿。先帝先后在地下该感谢朕，朕还去为他们安魂，已经十分忠孝仁义了。何况当日朕为何会失态？皇祖母难道不清楚？能在安魂礼上对朕下药的人，整个大齐都没几个。你说是不是啊，皇祖母？太后娘娘身体不适，快传太医。陛下小心！许太医，恭喜陛下，宋月姑娘的身孕已经有2个月了。果真？难道陛下不喜欢这个孩子？不是的。可是朕不是命里绝嗣吗？太皇太后给萧晨的预言便是他会克亲绝嗣。陛下，朕还以为你是为了配合朕调出那群人刻意演的。今日是先帝先后的安魂礼，紫宁寺早就驱散了普通香客，却唯独放你进禅房礼佛，是有人暗中想撮合你与宁王。你虽只是秀女，但登名在册到选妃结束前，你名义上已经是朕的女人。宁王又是朕唯一的手足，如果今日对你犯下此事的是宁王，那么你便是偷情重罪，而宁王也会背上觊觎皇嫂这等骂名。有人想利用男女之间这点事，搅得皇室兄弟愈强，鸡犬不宁。宋月姑娘，你是无辜的，不必惊慌。朕今日冒犯于你，必会给你个交代。朕要问你，你愿不愿意以身入局，帮朕调出幕后那只大鱼？从我认出萧晨是皇帝，被皇帝破身的那一刻起，我便知道自己没得选。我要让他看到我身上的价值，否则我这样的4品门第之女，就算入了宫，也未必能挣得好前程。皇上放心，宋月姑娘这一胎怀相极好，今日是因为在风口站得太久，又因受惊才会晕厥，服过药休息2日就会好。朕是不是吓到你了？皇嫂，你别怕，我皇兄他从小就这样，所以当皇帝了身边都没女人。你别生他的气，这次其实也是我不好。那日在紫宁寺是我贪玩，不小心掉进庙里的锦鲤池中，皇兄这才误拿了我的香，因此中了计。虽然过程阴差阳错，但结果却是歪打正着。皇兄很喜欢嫂嫂你的。我还担不起王爷这声嫂嫂。你担得起？传朕旨意，陆氏女陆颂月纯善果敢，救驾有功，封正2品淑妃。陛下，今日种种，
与你是无妄之灾，算朕补偿你与皇儿。况且当日在庙里的一切既然瞒不住，朕就要用尊贵的位分堵住天下非议的嘴，让他们知道你并非逾越礼法，而是英勇救驾。传旨，守空和尚御前行刺，严查紫宁寺众僧底细。至于今日其他人诬陷朕的淑妃，惊动皇儿胎气，主谋全部杖杀。姐姐，我错了，求你向陛下求情，我是你同父异母的亲妹妹啊，我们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我要是死了，姐姐你脸上也不光彩。你不顾及家族，家族也不会顾及你。都是你，我本来没有这些妄想的，是你让人给我送那些东西，是你让我以为高高在上的皇帝会喜欢我这个卑微的庶女。皇上，我今日这一切的罪恶都是被你逼出来的，是你勾起我的野心与贪念，我只是争取我想要的，我有什么错？你堂堂天子，却来哄骗我，如今又有什么资格来审判我？你如果想活命，就告诉姐姐，是谁蛊惑你做这些事？我不相信你能凭一己之力找到紫宁寺的僧人，也不相信你有胆量在皇帝面前告发这种事。谁在背后给你撑腰？你若不说，姐姐也救不了你。我说，是太皇太后，是太皇太后让我这么做的，否则我怎么敢在宫宴上这样大闹一场？陆颂玉罪本当诛，念其早年危劳，免其死刑，判终生幽禁，永世不得出别院半步。终生幽禁。小姐，奴婢错了，奴婢也是被二姑娘蛊惑，小姐能原谅小姐，也请原谅奴婢吧，再也不敢了。陆颂玉毕竟是我亲妹妹，你算什么？这些年我待你不薄，危急关头，你对我的回报就是攀咬我一口吗？拖下去吧，别把血溅到我身上了。你们供出幕后主谋与余党，现在松口，尚能留个体面，不说，即刻出战。贤王万岁！贤王万岁！贤王萧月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皇兄他是个挺好的人。皇兄？陛下还称呼他为皇兄？哪怕朕割下了他的头颅，也从不否认他是朕的兄弟。臣儿这孩子聪慧仁厚，是块好料子。太聪慧未必是福，哀家批过他的命格，此子长大后必弑君篡位，终将落众叛亲离的下场。天命难违，从今往后，萧月依君偏宫，无诏不得入御前。听到此处，我才明白为何萧晨会说贤王是个挺好的人。若是常人，到这一步，早就怨恨命运不公，发疯报复。后来是因为什么，让贤王做出那等极端之事？皇兄这20年的人生，丧母、丧妻、丧子，父亲也形同虚设，手足以欺凌他为乐。终于，他被逼疯了。他借用北河封地上的人心起兵造反，一路杀进皇城，杀入皇宫。或许他真正想要的，从来不是皇权。你没发现，那些假和尚都是北河口音吗？北河封地上的百姓很认贤王这位皇子。纵然我知道皇兄有苦衷，可是他杀了太多人，如果想稳定局面，只能如此。你是不是也觉得朕行事极端残忍？或许这是因果报应。宋月，你总能明白朕。陛下有没有想过，这一切的悲剧，都是因为太皇太后的预言？朕虽不信怪力乱神，但皇祖母的预言，在过去50年的时光里，的确都成真了。预言说朕会绝嗣，朕绝不会让你与孩子受到伤害。姨娘，人总要为自己踏错的那一步背负后果。宋玉如今只是幽禁，你若再糊涂下去，只怕连他的命也要害了去。你自请休书离开陆府，否则别怪我无情。贺氏，宋月说的对，你教女不严，险些害了陆家满门，这陆府你是待不下去了。爹，我即将入宫，希望家宅安宁，不要再让母亲受半分委屈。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从今往后，这府里只有你母亲一个主母。奴才给淑妃娘娘请安，皇上这会儿正安乐殿候着娘娘呢，请娘娘一步，随奴才来。
臣妾给太皇太后请安，不知陛下何在？你腹中之子是在安魂礼上与皇帝苟且得来的孽障，生下来必遭天下非议。只有你和太儿一起死，才能保全皇帝的英名。皇帝的英名不需要女人的牺牲来成全。我腹中是陛下如今唯一的血脉。血脉？萧晨是绝嗣克亲的命，他这一生都不会有孩子。太皇太后不会是想让我一尸两命，再来坐实陛下绝嗣的预言吧？所谓的绝嗣克亲，究竟是天定的，还是你自己给陛下定的？等你死了，哀家会昭告天下，说陆氏女与皇帝在寺庙苟此，珠胎暗结后羞愧自尽。哀家看萧炎是真喜欢你，你一死，他必然心灰意冷，认定自己克亲绝嗣，如此便会断子绝孙。太皇太后也是用一样的手段戕害贤王和其他皇子公主吧？我听说，每一个皇子皇女8岁后，太皇太后就会私下给他们批命。是你告诉8岁的贤王，他未来会篡位。如果我没猜错，你给三公主和其他皇子的预言是，他们会在成年后死在贤王手里。刚懂事的孩子被自己最敬重的皇祖母用这等可怖预言恐吓，尤其你还有圣女的头衔在，谁心里都会发出恐慌。公主和皇子是因为恐惧生出了恶念，急于自保而行事极端。他们欺凌贤王，又暗逼贤王走入绝境，最终如预言一样篡位弑君。贤王是德妃妃所出，天之骄子，也可说是先帝最杰出的皇子。您对这个皇孙没有半分疼爱，只想着毁掉他。你给萧晨的预言也是一样的，你说他会断亲绝嗣，致使先帝并不重用他这个皇子。当日在紫宁寺，你原本是想算计小宁王和我，然后再让陆颂玉在宫宴上揭穿此事。只要坐实小宁王和秀女有染，有贤王的前遮之戒在，萧晨极可能将宁王赐死。只要宁王死了，萧晨在这个世上就没有确亲手足，正好印证他会克亲的预言。预言只要成真一半，萧晨就会认定他也会绝嗣。太皇太后，你所谓的预言其实是诅咒吧？好聪明的女娃娃，哀家布的这个局，把萧氏皇族骗得团团转，却被你一眼看穿了。当年我与萧林山在边境一见钟情，我用圣女的身份替他夺下皇位，可他登基后却因为猜忌灭了我西燕全族，还推说是血灾所致。上天注定了我西燕要灭族。那群孩子真可怜，他们在我膝下喊我皇祖母，他们崇拜我，相信皇祖母说的每一句话。他们到死也不知道预言之下是诅咒，而这样的诅咒足以挑拨得他们手足离心。你这个疯子！哼，萧晨也不会是例外。等你一死，哀家会亲手诱导他处死宁王。到那时，他不得不信自己就是克亲绝嗣的孤星。动手吧，这女娃娃再聪明也不能留，她肚子里怀着萧氏的孽种，绝不能活。陛下，刚才在外面，您都听见了吗？朕听见了，一字不漏。事实上，从得知萧晨被预言所困的那一刻起，他便布下了这出险棋。只有故意落入陷阱，才能逼疯太皇太后，让萧晨亲耳听见这所谓预言背后的真相。皇祖母，整整50年了，你就真的这么恨吗？这串佛珠一共18颗，每一颗都代表皇室的一条命。每多一个被哀家预言影歧路，最终惨死的人，哀家手中的佛珠就会多上一颗。瞧见这2颗了吗？一颗是先太上皇，一颗是先皇。一个是哀家的丈夫，一个是哀家丈夫最优秀的儿子。他们日日被哀家攥在手里蹂躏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可惜呀，你与那个蠢货宁王注定是做不成这串佛珠了。萧晨，你真该好好感谢陆颂月，是他救了你，否则你和那个萧月都不过是哀家手里又一个任人摆布的贤王罢了。皇祖母常年患有心疾，徐女医，朕记得你是当年贤王为了给皇祖母治病，特地去民间寻来的医者吧？传今日旨意，从今日起专职为淑妃安胎。至于寿康宫的差事，徐爱妾，你不必再管了。王爷，太皇太后当年也对你说过那些关于预言的话吗？说过。她说贤王兄是天煞孤星转世，
我注定会死在贤王兄的手下。同样的话，他对三公主、五皇子和七皇子都说过，他们因为恐惧才会那样疯狂的忌惮皇兄，甚至不择手段的想把他赶尽杀绝。其实，大家都是在自保，因为那时候皇祖母的预言从来没有落空过。那王爷当时不怕吗？怕，怎么不怕？但我记得小时候，父皇骂我笨、骂我没用时，只有萧月皇兄会偷偷给我糖吃，会站出来替我说话。我怎么能因为一个还没发生的未来，就去惩罚那个当时对我那么好的哥哥呢？娘娘再加把劲儿，看见头了。娘娘，深呼吸，莫怕，您这一胎怀得极稳。我陆颂月绝不信命。恭喜陛下，淑贵妃娘娘顺利诞下皇子，母子平安。宋月，你辛苦了。听见了吗？那是淑贵妃生了小皇子。哼，什么可亲绝嗣，全是瞎话。这下太皇太后怕是连最后一点念想都没了。瞧，这才是大齐的真龙与天后。陆氏宋月，母仪天下，助朕破除邪妄。今册封为后，与朕共守江山。陛下，这就是您当日在紫宁寺许臣妾的交代吗？凤凰于飞，何如寝色？宋月，余生有你，朕心甚喜。